虽然小狗打嗝很可爱，但是打嗝真的很难受。让我来求助一下豆包。豆包，小狗在外面吃了冷风，一直打嗝。别担心，小狗吃了冷风打嗝很常见的。你可以先把它抱到暖和的地方，比如屋里或者太阳底下，然后给它喝一点点温温的水，还可以用手轻轻顺着它的后背摸一摸，帮它顺顺气，这样小狗很快就会舒服啦。原来是这样，小狗打嗝不要再吓唬它们了。